做了蒜香鸡翅，这个味道有点像那个卤菜店的味道，还蛮好吃的嘞。它做出来好香啊！我现在吃饭的时候会挑一点米饭给彤彤吃，他蛮喜欢吃的。小龙哥买的鞋子到了，放在这个柜子里面来取件了，在这里。昨天是我们结婚纪念2周年，然后就偷偷给他买了一双鞋子，他以为我没给他准备礼物，他就偷偷送上去看他什么反应。去年的话没给他买什么，因为他自己说他什么也不缺，我每次问他他都说不需要什么，然后我就翻了他购物车，我就发现他加购了几双鞋子，我就从里面选了一双我自己也觉得还不错的鞋子送给他，等一下就拿上去。虽然说结婚了，但是我觉得生活还是要有惊喜的，时不时给点惊喜的话，就会感觉生活很甜蜜，我是这么觉得的。我还取了这么多包裹，等一下就让他帮我拆包裹，就不小心拆到给他送的鞋，他应该就会很惊喜吧。这个快递我就已经拿到家里面来了，这是一个收纳架，我就假装让小龙哥帮我拆这个收纳架，现在去喊他。我买了个收纳架回来了，你帮我去装一下吧。你都没有拍过。我想拍那个架子的那个视频呢，感觉一个跟那个警察跟监管一样的。我想把那个收纳架拍起来，我们家不是很乱吗？哪个收纳架？这是我那个墙角收纳架。嗯。我想看一下你那个装的技术，好吧？哪个？就是这个啦，买了两个，下面是彤彤的纸尿裤。京东买的这个不便宜吧？不便宜啊，去了好几百。放什么的架子？放那个收纳架。放什么的？收纳架哟，你打开就知道了。厨房收纳架哟。哎，这啥玩意？我也不知道这什么玩意。我也不知道这什么玩意。你这个啥子啊？怎么还有这个操作？要打码了，这个。要打码吗？等一下打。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太意外了。这是你最喜欢的那双鞋子吗？我看了几款呢。我觉得这款比较适合。我看到你看了一款，但是太厚了。我觉得这款夏天穿比较合适。一般这种板鞋的话，就要先把这里解松一点。真的，这不是演的，这个这真不是演的。是真开心不？啊、你连他们笑容是真开心不？刚好嘛，这个刚刚好，蛮好看的嘞，好看。对了，所以说码数要稍微大一点，但是小窄的话穿下去找码39就够了。所以现在是合适还是不合适了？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嗯。描述一下心情啦，描述一下心情啦。心情呢？嗯。心情就是惊喜啊，很意外啊，然后蛮喜欢的。因为我看你看鞋看了好久，然后晚上也是就在那里刷，因为基本上没有买过这种小白鞋，好像没买过短的小白鞋。小白鞋夏天比较百搭一点嘛。小龙哥还是属于那种不怎么，就是他平常的话买衣服买鞋子都比较少，所以的话主动给他买一双，呵呵，让他开心一下。好了，谢谢老婆了。这个就真的是收纳架了，是买的那个什么冰箱缝隙的那个收纳架，就这个样子的。然后这个小推车里面就可以放这些，这个是洗碗机用的东西，然后下面放一些清洁剂。推车的大小和我们家的缝隙是刚刚好的。然后这里还可以挂点东西，平常在里面也看不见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就分享。
享到这里啦，拜拜。